各位呢，您先进到我们的这个任务里面，好，进到任务里面，你把这个 OBS 打开，那我已经帮各位呢准备好了一些素材，你可以从这边好点进去，那这样子呢会打开，会进到我的云端硬碟，好，会进到我的云端硬碟里面。那你进来之后呢，各位看到的应该是像这样子的，好，应该是像这样的，你看到里面有背景图，对不对？点开，好，你就点进去，那这里面呢有我去其他学校的。我也都有做一个，都有做一个。那我们的在这边，好，我们在这边。其实呢，下面你还可以找到我们的，这个是另外的外语系的，有没有？然后还有别的，你可以看看哪一个你比较喜欢，你可以下载。好，你可以把它按右键把它下载下来，这是一个。当然你说要不要一定要用这种背景，不一定，你也可以找一般的图片啊、照片也是可以，都 OK。甚至你要影片当背景也可以，好，也可以。那另外呢，这边有所谓的透明图。就是你刚刚所看到的，好，桌子啦、椅子啦，我今天又加码了几个，其实只要你会找就好了，好，当然我们当然是找尽量找那个没有版比较没有版权疑虑的哈，所以你就找像泰迪熊啊、蜜蜂啊这些都 OK 啊，你找到适当的，你就可以把它下载下来。那这里面呢还有一个就是蓝幕跟绿幕的影片，因为各位现在你们电脑上面是没有网络摄影机，对不对？但是你们有一个很不错的东西，叫做 LINE 手机，对不对？Facebook 其实也可以的哦，反正都可以加入群组嘛。对话的时候可不可以视讯通话？都可以。好，那所以等一下我们试试看看。那在各位呢还没有这个栏目没有到你家的时候，还有我们还没有玩到刚刚后面的 LINE 的时候，你可以先找这里面，这里有同学的影片，也有都是在栏目绿幕前面拍的，有没有？哎，你就看你要哪一个，你就把它下载下来也可以。好像这个我要腌的，我就把它下载下来。好，这样下载下来的一样，我就可以丢到这边来咯，丢进来。好，这里我就要坐下来一下啦。一样的，这个是绿色的，所以我就可以把它去掉了。滤镜，从这边特效滤镜里面加上一个叫色度键。好，确定。有没有发现这个可以及时的？有没有？这样就有了，这样 OK 哈。所以我要坐过来一点，赶快，后面不能再曝光了。所以我只要我们把这个好拉好了，这样我又回来了。所以呢，OK 了之后呢，这里好，你就放大。当然你可以像我这样手动放大是一种方式了哈。所以现场那个烟有没有？烟雾蛮大的，但是要注意一下，影片的话它预设会只播一次而已哦。所以呢，您进来的时候哈，你可以在那边点两下，咚咚，有没有一个叫做循环？你把它勾起来，这样这个影片就可以不断的循环，不然待会你会发现，哎，烟怎么不见了？好，或者人的影片怎么不见了？就是因为就是它没有做循环，好，没有做循环，你看烟有没有又出来了？所以拍片现场不能有烟，知道吗？回去后置就好了 这样自己表演就好了 这样了解啊？反正现在其实好莱坞片子，我们一般的拍片都是长得像这样，很多可以做用后置去完成的，我们就尽量在后置完成。当然，现场可以做的是最好，可是很多时候是现场不能做的，那就用后置会更方便一点，好，更方便哈。那所以你找到了之后，就是把它拉进去。那么拉进去之后呢，您可以看到我们 OBS 各位一进来之后，左手边这里是不是有一个叫场景？那你可以把它想，不知道有没有同学去参加过那种电视节目的录影？如果有参加过，他们每一个可能都是哪一号棚哪一号棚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这个呢，你就可以把它想象成是那样东，那样的一个场合哦，就是什么样的摄影棚？好，今天一号摄影棚这是录什么节目？二号摄影棚录什么节目？你只要把这些场景准备好，我随时就可以切换。比如说，你看我在这边，我复制一个，这是二号摄影棚。那么这里的话呢，我可能就不要用这个，我就改变一下，我找另外一个，找另外一个背景下来。好，假设我找了这个，这个好了，这里有那个钢铁人，OK。好，我把它下载下来，丢进来。拿到这边，现在呢，我把它丢下来，下面这个我不要，按 delete 哈。好，现在有没有不同场景了？
所以呢，我今天要切过来，有没有就换进到不同的摄影棚？那你常用的你就把它组合起来，随时要切换是不是就 OK？就不用说每次都要重新再来，好，这是这个方式。那右手边的呢，这是什么？这边来源就是我们类似我们的图层，所以你要调整图层顺序就按着它往下拉，有没有？像这样，好，往下拉就可以了。那么一般我们不管是影片、图片都可以像这样丢进来，除了刚刚我的网络视讯的截取，你必须要从这个地方，因为标准的是从这个加号这边来，你去选择说我的来源是哪些，好，我的来源是来自哪一些，那有比较特别的，它有一个叫浏览器，也就是说如果您今天的内容是来自一个网页，那你可以直接把网页就叫来在后面就好了。另外一个，如果您是来自于什么，您的简报或者您的应用程式，那么它就属于一个视窗嘛，对，应用程式就是一个视窗。好，那你就可以用视窗截取，这样 OK 吗？好，所以大概了解这样的，一般的你就直接丢进来就好了。好，没有什么特别需要注意的。你有没有发现我们 OBS 的操作界面不会太难？那么右手这边呢？右手边这边就是，如果你已经准备好了，就按录制；如果你想不开了，就按串流。啊，串流就是要直播嘛，录制就只有录在自己电脑上，就这样而已。好，所以我先把基本的概念先跟各位讲一下，那你可以安排一下你自己喜欢的场景，开始吧。